来，春饼，春饼，二斤十块的，来。二斤十块钱，二斤十块钱，抓紧时间挑。二斤十块，二斤给十块。来来，大哥，来，该出手时就出手啊！这样家中才能有。昆明，二斤给十块，啊，十块给二斤。二斤十块钱，回家卷菜吃，想咋吃咋。熟的到家就卷，卷啥啥味儿？不吃搁冰箱冻上。哎，大爷越说越对。哎，这十块钱，对，回家完了，十块钱二十张都左右。冰箱冻上完了，给客户用。对对对对，没毛病，姐，没毛病。一袋六块，两袋十块。来两袋，姐来。二斤，你没听错。没吃过咱就尝尝，小伙子让你终身难忘。春明，香香了，大哥大哥，二斤十块钱，十块钱给二斤，你没听错，大爷，整吧。春明，卷啥啥味儿，啥都能卷，能卷鸡，能卷鸭，还能卷大麻花，没有不能卷的。土豆丝最基本的，大爷在市场买点猪脯肉，回家满嘴流油。怎么来？二斤给十块，十块给二斤，二斤十块钱，二斤十块钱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每个星期的礼拜五，东河街卖春饼。今天咱要了100斤货啊，摆上咱就卖了4袋了啊。在这边不要求高，朋友们能卖50斤啊。剩50斤大放梨枣事儿，明天早上一卖啊！明天不是周四吗？啊，咱是周五正常来这个东河街，今天是周三吧？周三来这儿啊？这边今天恢复正常了，4点半就开始让摆摊儿。前几天来都是5点半，创城我估计接近尾声了啊！好事儿啊，朋友们，好事儿啊！东河街，朋友们啊，东河街，咱的小摊位拿出来70斤，大哥又上武器了。啥武器？啥家伙事儿？哎呀，宽超的哈！大哥，这8种馅月饼，8种馅了都，越整越大碜呀！提前过节了呗，板板正正、满满当当呗。行不行？够用。春饼。你这什么饼？春饼阿姨卷饼，就卷菜吃的。不是啊，没有糖，没有盐。啊。那小姑说的有一种饼是那个烙上的。卷鸡蛋，搁鸡蛋的是，你这里头不是一张，单张呢？一张是一张的，单张呢？回去用不用烙了？不用烙啊，你回家你要觉得凉就腾一下，腾一下更好吃更筋道，卷菜吃，啊，他摊个鸡蛋一卷，啊、对，哎，说要摊卷，对呀、啊，多少钱一包？一包6块，10张饼左右，2包10块，20张饼左右。这是一包十张饼左右，来一包，阿姨，哎、好嘞。那小姑娘。那天来你没来，可能是啊，没找着，着急了。谁让我给他买一袋？行，6块，阿姨。是吧？全回头客，阿姨。我这个饼我到哪市场的？哎，几乎全回头客。我阿姨做20家。慢慢，阿姨啊。那天来。一天没来，我正常就周五来。啊，曼达阿姨，祝您生活愉快。来来，春饼，春饼，春饼了。哎，大哥，几钱？多少钱，大哥？这边饼，对，对，包他妈9块。不用了，大哥。冻上，冻上。哎呀妈妈，就这样，完了！哎呀妈妈呀，忘了！哎呀妈呀！你这不月饼上面不有桃字吗？葡萄干呢？这不字呢吗？按他写就完事了呗。按他写、啊，这还不会写，这
这不行。你干啥玩意儿哥呀？不对吗？这干啥呀哥？这扯我的脖子吗？一袋一斤，十张饼左右；两袋二斤，二十张饼左右。回家卷点菜，卷点小葱，放点香菜，正经挺好的。找事儿那帮人都回头客可多了，全回头客，对，回头客，反正吃过都回头。对，你回家就保存好就行。过了三四天之后吃不完就给它冻上点儿。来一个，来俩，大哥。来一个就够吃。一个六块钱，两个十块钱。走这儿，大哥。六块，穿面穿面穿面啊，香香的来。好嘞，大哥，慢走，回家吃完饭店之类的就冻上。你今天我跟你讲，韩总，韩老板，就这葡萄干我跟你讲，肯定是把窝的地先开膛。你看咱这桃写的到不到位，哎，我瞅是这么写的，不对劲儿，不对劲儿，下面是个褶儿，整差了。什么褶？是个桃。桃整差了，整差了，整差了，耽误事儿了呗。看着就错了。那你说你小学文化？我他妈大专。你大专呢？那我初中都没毕业，你算算你问我。写都牛逼，都算字儿，没花算字儿都是。不是，你说你问我。你大专，然后你问我初中咋整，你说我能整明白吗？这一天回家吃不完，想着点美女，一定给她冻上啊！冻上啊！对对，吃不完的情况下，三天之内吃不完，一定给她冻上啊！对吧？消费的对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我瞅着刚才买那没错啊！慢点啊！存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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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！来，抓紧时间挑，二斤十块钱了，来。来，二斤十块，二斤十块，二斤十块了，来。5:46，摆的早，差不少啊。咱现在为止卖了30多斤了，朋友们啊，30多斤。还剩60多斤，看看能不能净手的，还够呛啊！过了6:30之后，过了饭口，咱这玩意就费劲了。来吃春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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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春饼了！卷啥啥味儿，啥都能卷的来。宽着了，今天地方太宽着了。除费了吧？除不除费呢？早就除费了，两秤除费，不知道吗？咱这玩意儿。春饼，春饼，春饼，春饼了，来，两个十块钱，珠宝啊，微信证，单饼，单饼，单饼，六块，六块，六块了，来，6块1斤，10块2斤了，来，抓紧时间挑了，来，又能找不着了，小又能找不着，活到找不着了，好了，美女，慢走，好，回家吃不完，想点给它冻上点啊，哥们，慢走。春面吃春饼啊，这天儿悬的扔啊，这天儿啊，哪次来都买，大姐就捧场、啊、就支持，对，刚才大哥买20块钱的，你这都吃过得敢买，好吃，刚下班啊，还买油饼了呢，哎呀，就愿意吃面食，没看着你过来，呵呵，拜拜姐啊，拜拜。6块2袋10块的，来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，抓点紧，抓点紧，放冰箱冷冻1个月，来来来来，抓紧了，来，下雨了，赶紧回家买完春饼回家，2斤10块，2斤10块，大姨装不来，2斤10块钱，2斤10块钱，比自己在家做都合适，大姨，1袋6块，2袋10块吗？拿2袋10块钱，要下雨，赶紧回家吧，来，2斤10块钱。2袋是20斤，2袋20块钱，给大哥来，大哥拿完春饼赶紧回家，抓紧时间别耽误事儿。大爷，抓点紧吧，别观望了，别瞅了，你买是你，他买是他的，他买不能给你吃，你买不能给他吃，怎么了？2斤10块钱，抓紧时间，抓紧时间，2斤10块，2斤10块了吧？
130块钱现金啊，现金没收多少，就现金就收30块钱，朋友们，这口掐的真到位啊！收完摊，撞完车就开始下雨。咱现在已经到家了，朋友们啊，微信呢还收了100多，卖了48斤饼啊，剩了52斤，剩了52斤。哎，支付宝还收90块钱，剩点饼，明天大风里啊，明天大风里。哎，这家伙到家这雨停了。回家吃饭，回家吃口饭，今天有点饿了，还行。走到家，这雨停了，南直路那雨下哗哗。哎呀，买点吃的，买点吃的回家。姐，给我来2份小碗板面呗，一个里面加个狮子头。好嘞。到家了，朋友们啊，吃板面。哎，馋了有点。后来又加了个狮子头，下雨有点凉啊，吃这玩意热不热？嗯，吃板面谁吃大蒜？更对路，那家里没有大蒜，吃圆通吧。看来板面挺正宗，正宗安徽板面。来口这个，哎，牛栏山，哎，得劲儿。我这碗是12，我媳妇跟孩子那碗是10块钱。哎，来一口。哎，一道火线。后天得有好长时间晚饭不吃了，但今天感觉太饿了，哎，吃点。下雨有点，突然下雨有点凉，哎，吃点这热乎热。哎，咋了？头发呀？嗯，在里。我快吃完了，我把这汤，我这汤给你就完事了呗，不多辣了吗？儿子吃完了。不用汤。还整出炒饭来了。
漂亮，我都没食欲。啊，这点分。你别吃了，别硬吃。